我是不会懊悔的，除非你懊悔。晚风拂柳笛声残，夕阳山外山。他真是充满着朝气，和他比较起来，他的姐姐就是一个梦幻式的美丽的影子。 只要能感到以为他，我这样一个穷小子，他家里固然是绝对不会答应的。我却也不想高攀，因为我也是一个骄傲的人。曼桢，我有好些话想对你说。我跟翠芝订婚了，是芝。 你幸福吗？我只要你幸福。我和你认识已经太晚了，是太晚了吧？我都是为了谁出卖了我的青春？我真傻。 天荒地老，现在已经来不及了吧？你说是不是来不及了？光阴凄凄，渗透眼睛。不要紧，不要哭。要是我现在的生活。 真是无聊，不过，人生不就应该是这么回事吗？我们回不去了，我们回不去了。美尊啊！